张建明啊，首先想办法能够上垒。方面，刚刚右外野手现场主播提供的，现在已经。两好三坏满球数。结果是个四坏球保送，安打上垒。打击出去，这个球果然是安打，在右外方向滚得蛮远的。现在张建明冲过来的垒包，继续上三垒。所以教练把他挡下来了。陈金峰今天这次右外方向精彩的安打，现在变成中华队二三垒上的跑者。所以林志升现在无比重要哈。那放心让陈金峰挥击哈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刚刚画面上很清楚，打出去，张投球，好，这打击出去，再抢安打，林志升击中安打，现在陈金峰还打。三游之间的传人安打，哇！林志升都哭了。哇！这是我这一生看过最经典的比赛。哇！高崎健太郎也觉得很懊恼。是，球投得很好，球很低的位置，但是林志升跟到了。哇！两个拿六的球员立下大功，我应该修正，所有的中华队的球员都立下大功。是一场很好的团体战。高崎健太郎难过的也流下了男子汉的眼泪。是好比赛，是日本队业余球员史上让被称为史上最强的中华队的大线史上，全场饱受威胁。真的是一场好比赛。中华队在第九局下半重要的一局，分别一开始张建明选球上垒，然后接着下来陈金峰送出右外野方向的深远的二垒安打。是是是，林志升，教练团真的要好好感谢这些球员。是，金牌真的是他们打下来。亚运的这枚金牌对于中华队来讲，这一次镀金真的是镀得一点都不简单。是，事实上很不简单。一开始是0-3落后，而且我们一直强调很抱歉，一直不知道这个郭宏志为什么没办法上场。是，但是真的是将士用命了，包括投得不理想的曾松伟，我们也强调，事实上他真的是很辛苦了，非战之罪。真的每次有风歌的时候，是是，哇，对上日本队好像都会有奇迹出现，而且真的是见过大场面，包括林志升，我想打过亚洲职棒大赛，对他真的是很正面的帮助。是，哇，真是感人的一刻。没有比赢这种比赛更美味了。对，8-7，事实上就是棒球比赛最好看的比赛，从这全场当中你来我往，更何况是再见安打。哇！ESPN 如果重播这场，真的要好好录下来。是，中华队这场比赛呢，也使得中华队在这一次亚运当中带着全胜的战绩，是以不败之身拿下了亚运的金牌，也是我们第一面的亚运的金牌。对，因为前一次是事实上是表演赛，所以这个金牌，我想对于所有的中华队的队员来讲，都是意义非凡的。对，赢得一点都不侥幸。今天真的大家都有功劳了。对，真的要安慰蒋介敏，我想每一个人有每一个人不同的状况。是，没有投好没关系，我想明年他的战场上是在日本职棒。没错，所以你看到大家真的对这个比赛很在意哈。你看蒋介敏最后那个流泪，事实上应该是被换下来那一刻已经自责到刚刚才稍一点，稍微把他情绪会放开了。哇，这球跟了，你看整个中继界放得这么低的情况下能够打穿防线。哇，这场比赛真的，我想每一个从
开始从下雨多等了15分钟到这场比赛开始进行，到谢嘉贤担任我们今天中华队的火车头，一直到最后林志胜击出再见安打，是每一刻都非常值得回味。对，我想这是中华棒球最荣耀的一刻了。在今天中华虽然有好打，但是呢，今天在投手方面呢，很重要的一点就是今天我们的40球出现的几率实在是太高，对，这点恐怕也是中华队回去要好好的再修正的一个地方。打出去他已经确定他打出安打了，对，哇，这些镜头恐怕可以一放再放啊，对。